偶包夫妻活得太精，不如随意放才自在。运动的时候，我进去我都会喷香水，然后我老公真的很臭，睡觉睡一半都会在那个棉被里头放屁啊，狂吹他。我真的无法接受老公的一点臭味。所以这样你就是要解放自己嘛，想放就放。那你给他写过一首诗给我老婆，屁乃肚中之气，出来游戏，闻到着不要生气，没有闻到的，哎，也不要叹息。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